今天的您不能不知道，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今天再公布，国内新增了两例新冠肺炎境外移入个案，确诊的两名男子都是台湾人。那么其中这位呢是在美国工作，曾经接触到确诊案例，这次回台湾是要探亲，不料呢却是确诊染疫了。另外一位呢则是在日本工作，曾经在当地二度就医，但是都被诊断为感冒还有病毒感染，返台隔离之后确诊。统计到目前为止，国内总共累计了517名确诊个案。入境时还好端端的，没有不适症状，采检也呈阴性，但按516在美国工作返国的男子回台居家检疫后开始出现症状，如今确诊。他的核酸检测的 CT 值哦35啦，可能是在8月底就已经开始有这个症状，就是它是属于发病比较久。台湾新冠肺炎疫情再度新增两例境外移入个案，其中案516是一名30多岁的男性，常年在美国工作，8月28号曾发烧出现嗅觉消失、干咳等症状，9月20号返台探亲，但入境时没有任何不适，有主动告知在美国曾接触确诊者，居家检疫期间出现干咳等症状。另一名确诊者案517，40多岁的男子，今年1月赴日工作，9月15号到22号有轻微腹泻、肌肉酸痛和发烧症状，曾在当地就医2次，但都被诊断为感冒病毒性感染。9月30号返台时，主动告知有相关症状，两人都在2号确诊。517的部分，这一位他目前那个同行者并没有症状。卫生单位掌握个案，针对案516机上前后排旅客12人列居家隔离对象，同班机机组员列自主健康管理。另外案517同行返国同事1人和机上前后排旅客8人都被列为居家隔离对象，同班机机组员有适当防护，同样也是列为自主健康管理。根据指挥中心统计，截至目前为止，国内累计517例确诊，其中425例是境外移入，确诊个案中有7人死亡，484人解除隔离。就综合报道。